路旁机车倒一排，树叶树枝散落在地面。前一天杨柳登陆台东，造成严重灾情。隔天一早，民众一出门就看到自己的爱车倒在地上。尽管天气放晴，阳光悄悄露脸，但地面上满是泥泞。台东市区多个路段都是倒塌路树，甚至还有电线直接垂落在半空中。清洁人员加紧脚步清理。有民众就提到，这次台风停留时间虽然比较短，但威力实在太强。这次也算运气也很好了，3个小时就走掉了。这一次瞬间太大了，风速是大一点。台东人大概上一次到现在，他认为不会来了，都在西部啊，有点放松。另外，台风带来的强劲风雨也影响电力状况。13号一整天，台东县一度有超过35000户停电。下午4点跟中央视讯的时候，还有35000户停电。但今天早上我们已经降到差不多1万户左右了，所以在这里要非常感谢台电的员工。此外，在交通部分，富冈渔港往返绿岛、兰屿的航班14号上午恢复正常行驶，工作人员在现场清理帆布、铁架以及地上树枝，希望可以让旅客顺利出入港口。另外，同样在台东有间民宿屋顶光电板不敌强风吹袭，整个被吹掀，还砸中隔壁邻居屋顶。这一栋台东市区的民宅啊，就因为隔壁的民宿业者光电板被风吹落，直接不偏不倚砸到他们家的天花板，砸破了2个大洞，导致整个顶楼做水灾。屋主好无奈，屋内一片混乱，赶紧打扫清理，但也可以体谅，毕竟天灾难以预测。目前已经同步跟民宿业者协调后续的赔偿事宜。这回台东首当其冲，面对台风袭击，多个地方出现灾情，加紧脚步收拾家园，也盼望台风别再来乱。TVB 新闻李明辉、张凯玉、杨琪台东采访报道。拿着扫把扫啊扫，还有人拿拖把，有人拿本机合力把水拖干。这里是高雄一处社会住宅，洋流带来大雨，连室内都在积水。一边清理天花板还有水在滴。当时下雨后，大家听见广播，有空的人快来13楼。将近10名住户动员帮忙，手法熟练，因为早就不是第一次淹水。我们昨天是去冲那个14楼的那个在1厂的那个排水沟，那排水沟的应该是被堵住了，然后溢上来，然后14楼就蔓延到滴水滴到13楼。社会住宅怎么会连高楼层都淹？都发局指出，疑似是水管接头松脱。目前厂商已经紧急派工进行修复，预计今天之内可以完成。对于本次事件所造成住户生活的不便，都发局深感歉意。一整排呢？对啊，一整排都是有啊。大雨下不停，家门前的物品都跟着水流飘走。民众拍下这一幕，水已经淹起来，上面却还飘着一整片的油。水淹到机车半个轮胎高，脚踏车同样泡水，盆栽更是完全被淹过。这里是高雄3园区，住家门口都得用门板挡着，就怕淹进家里。因为我们这边地势比较低，前面都比较高。哇，好高哦！还是一样会过。上面的水如果没办法排就保住过，它就往这边冲刷，然后建工路那边又比较高，所以它那边的水又往我们这边，反正就往我们这个，都往你们这边流。附近商家13号晚间暂停营运，隔天开店，看见天花板掉下来，地面上也有积水。低头看旁边摆放易碎玻璃物，幸好毁损的不多。洋流台风带来强劲风雨，但灾后重建又是一大难题。TVB 新闻综合报道。外头风势超级大，镜头不断摇晃，结果下一秒，只见2台冰箱接连倒了下来，其中白色冰箱甚至整个倒在地上，门板玻璃碎光光，场面一片狼藉。店员好不容易把银色冰箱扶正后，想说趁着风势稍微小了一点，赶快把店内机具整理一下。结果银色冰箱再次倒下来，还直接砸到男子的身体，让店员整个吓坏了，奋力往后推回去，结果又被风吹到倒下来。店员奋力抵抗，才好不容易把冰箱扶正。惊险一瞬间发生在13号晚间6点多，高雄男子新南路上一家饮料店，上回丹纳斯才吹倒1台冰箱，这回杨柳再把1台冰箱吹到报废，让老板好无奈。而高雄市区受到台风影响，13号入夜后风雨不断，民众拍下同样在楠梓街头风力超强，路边盆栽植物摇晃，民众开车、骑车经过都得放慢速度。另
另外，在高雄市区建功路707巷内，也因为地势低洼出现严重积水。就有居民提到，过去巷尾的排水沟都能顺利排水，但近几年来，因为建商施工封闭排水渠道，导致淹水问题更加严重。所有的油污、脏污全部都流到里面来了。甚至巷口聚集多家餐厅，每次淹水都会伴随油污流入家中，让清理工作变得相当辛苦。另外，风雨大道还让南投有民众的家园被吹掀。只见风势大到把20年历史的杂物间吹翻，里头物品被吹飞倒在地上，场面相当混乱。一旁狗狗见状也纷纷躲避，民众目击这一幕，实在好傻眼。风那么大，想说拍一下，结果怎么知道？意外就当下也是整个人傻住了，家园惨遭摧毁，心痛之余，幸好人平安无事。现在只能赶快趁着台风离开，修缮家园，尽快恢复原本模样。TVB 新闻综合报道。放眼望去，绿岛露天酒吧的铁桶、架子、椅子，通通倒在地上，就连搭建起来的铁皮也被吹歪，让业者看了好无奈。加上岛上的铁工不多，灾后隔天仍无法进行善后。酒吧才刚开幕4个月，没想到店面随着台风一起落幕。不止绿岛，兰屿的民宿也很惨，室内出现楼梯瀑布，水不断往下冲，1楼积水，家具都遭殃，甚至遇到停电，只能打开手电筒照明。而中台洋柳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业者抓紧时间清理民宿，忙了一整个下午，原本积水的客厅、房间终于恢复原状，毁损的家具全换新，恐破10万元，业者无奈自行修补，降低财损。台风过后，台东往返绿岛的航班照常行驶，不过海上出现大量的漂流木，不断在海面上载浮载沉，让船班都得绕道而行，也因此增加航行时间。但仍有不少游客一早就搭船前往绿岛旅游，不过就怕灾后隔天海水浑浊会影响水下活动。那会不会担心台风刚过，因为那个水可能会比较浊？刚刚那个我们是用旅行社承办，他说可能还可以，能见度还可以。但他说如果教练评估不行，还是会可以再延下一天的。我也是怕这样。前天船要出去的时候，在外海就捡到3根漂流木，船就要降速。就右边的不能用，就只能用左边的。虽然台风只来1天，但带来的是7级狂风，也重创兰屿绿岛的观光。原本暑假是观光旺季，现在不止游客变少，导致收入锐减，部分生财器具都被吹坏，1天的损失就相当惨重。TVBS 新闻李明辉、庄凯玉、卢品浩，台东报道。所以要被清亮。恒春镇内中正路上，一家金纸店趁着天气放晴，一早忙着清理，拿着拖把忙进忙出，紧急把积水吸干。但仍有不少金纸、立箱都进水，原本浅黄色的模样，通通变成深色，只能全部报废。而会有水灌进店内，是因为前一天泡水了。半个轮胎深了，屋外已经淹到看不到路，水淹到机车半个轮胎高，每部机车都泡在水中。而就算铁门拉下，仍挡不住大量泥水，才让屋内的金纸都惨遭波及。差不多3、4点啊，遐吧，开始咧淹啊。对啊，淡水拢会断掉啊。无到时阵会，你若淡水无会死白啊。嘿啊。车辆开过去，溅起大量水花，就像是水上设施一样，还以为是船班航行。中台洋流带来大量雨水，恒春镇内不少道路都变成河流，驾驶全都放慢速度，就怕抛锚。而一旁真正的河流变得十分湍急，几乎快淹上桥面。但有一部白色轿车停在路旁，半个轮胎都在水中，岌岌可危。垦丁南湾也淹惨了，也是从屋外淹进屋内，民宅家中已经淹到脚踝处，小朋友坐在楼梯上看傻眼，木质家具、冰箱全都遭殃。短短1个小时，恒春的累积雨量就达到98.5毫米，垦丁2个小时也快破100，2个地区瞬间泡水。幸好灾后隔天艳阳高照，让居民能够早日恢复家园。TVBS 新闻叶凤达、卢品浩，屏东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